荐谁出来主持？是这个是。最首尔人训练的时候，就有人找你们代购吗？自己说的好事儿。你第一季的时候有没有查过零食？我跟你讲，我们第一季的人大家都就是特别的乖，不吃零食，不玩手机，啥都不管。那你那些外卖的路透都是哪儿的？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我错了。外卖哪里来的？在全世界抓的最多的是谁？所以你讹的那一句，你没有回音吗？谁的衣柜最受欢迎，或谁的衣柜最受欢迎？所以500万，今天的风格是什么风格？蕾丝啊，你看不出来吗？那个路透，我跟你说，我们九个人卖八条路透。所以我们要去看看我们的第二季了，你有什么对比？